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阿润财的生活。今天又要为你进行这一个露营用品开箱哦。哇，今天来了一只大蜜蜂，好可怕。好，今天要开箱的呢是这个挪克的这个叫做轻简的这一个推车哦。这是比较新款哦。它的货号呢是 NH20PJ009代号可能是比较旧的那个代号，但是这个是升级款哦。好，是叫做立中色的这个，它的什么呢？净重呢大概是10公斤哦，这个推车，且也会开箱它附带的这个桌板不是附带啦，是必须选购的这一个桌板。好，我来开箱吧。首先呢，要谢谢这位叫做斋哈的这一个借我做这个开箱哦。就是这一个推车呢是应该不需要组装哦，所以呢一打开来呢就已经是组装好的。好，让大家看清楚一点点吧。好，看到吗？这一个是所谓的叫做立中色，立字一样中色。好，直接马上就已经组装好了，非常。这个推车呢，还有这个就是里面的这个底板哦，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吗？做的是非常精致的，这里还有一些铁扣，都是拿来干什么？我明白了这些锁扣呢，其实就是在收纳这个推车的时候，可以把这个推车绑起来的这样子的一个扣。好，基本上这整个推车呢是完全不需要组装的哦，一拉开它的整个结构呢就已经完全组装好了。那么这一个带呢是这样子，这里这样子套上去的。好，它的铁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好，前面呢就有2个这样子的一个杯套呢，可以放水罐。对，然后这一个棍呢，就是这样子的是一种硬的一个塑料。看到吗？它这个角度呢是完全可以固定的是它有一定的这个阻尼，所以它可以固定在任何的一个角度。好，这个轮呢，这摸起来也是硬邦邦的哦，不像是那种轮胎的塑料是硬的，蛮硬的。整个结构呢是这样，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刹车的地方。然后整个推车呢推起来呢是蛮顺畅的哦，没有任何的难度的。后面这里呢这个轮就没有这个刹车。好，整个色系呢就是所谓的这个立中色看到吗？这个挪克的标志 Glamping。好，看一下其他的部分，所以左右呢都有这个相同的这个挪克的这个标志。好，整个构造呢，大家可以看到吗？都是这种，这个是铁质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好，这些呢就是一些塑料的一些接口这里呢应该就是要衔接那个桌面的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呢，其实是这里看到吗？有一个按钮，按了过后呢，其实是整个。看到吗？就是整个这个布套呢，其实是可拆卸的哦，可以用来清洗的，整个可以拆掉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推车的底部呢，其实也是有一个绑带哦，把这个布套给绑在下面这个 X 字形的这个骨架上面。好，这个就是挪克一个比较新的这个系列的 TC03的这个推车了。好，里面的部分呢就有这一个底板，底板下面呢就有一个拉带，就是可以把这个推车收起来的这个带。好，基本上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 TC03，叫做轻简的这个推车可以看得出呢，整个操作起来是非常的顺滑的。好，而且整个布袋呢都可以拆卸，所以如果不小心弄脏了的话清洗方面就会更加容易咯。好，非常帅气、非常粗犷的这样子的一个推车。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桌板吧。
好，可以看到吗？这个推车呢就附带了2个啊，如果有订购这个桌板的话，就会附带2个这样子的一个铝杆。好，它的衔接处呢是这样子的哦，直接就把这个塑料插进这个卡口。不好意思哦，外面马路上面有一些工人在清理这一个路面，有一些嘈杂声。好，可以看到吗？这个袋子呢是都有附带这一个海绵夹层咯，非常漂亮、非常高级的这样子的一个袋子。这个是桌面的袋子，有这个诺克的这个标签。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桌面啊，是这样子的一个原木色的哦，非常温暖的一个色系。我们看一下后面呢，就有这样子的一个夹子，可以夹在这个铝杆上面做一个固定哦。这样子的情况，所以呢非常顺滑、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桌面。最后这里也有一个诺克的标志。旁边的衔接的部分呢是这样子的哦，是一个比较紧实的这样子的一个连接的结构啊，感觉并不会很容易脱出来啊，是非常的稳当的。好，所以呢，这个总结来说呢，这一个诺克叫轻简的这个推车呢，它的好处是什么呢？非常容易组装。而且整个这个布套呢都是可以整个拆卸出来，所以可以方便做一个清洗。色调呢是比较这样子一个温暖的一个色系，栗棕色的，而且前面呢还有2个非常方便放水罐的一个地方啊，所以可能这一个东西就可以当做储物柜啊、桌面啊等等等，这样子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推车。好，今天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哦。这个就是诺克的轻简的推车。喜欢阿论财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你们的订阅就是我继续努力下去的动力哦。如果想要联系我的话，可以扫描最后的那个 QR 码来取得联系。好，就做到这里喽，拜拜，谢谢大家。唱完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我们走在相思湖畔，喝着千年晚年，走过思念轻舟唱完不变是那深情的双眼。走过思念轻舟唱完，耳畔传来深情的呼唤。